撸空头的暴富故事还在继续就是大家也看到了非常多的这个新闻，就是这个撸空头暴富，撸空头暴富但是最重要的第一步就是说你如何去欺骗过项目方就是说你的这些账号是完完全全真实的、独立的一些个人的账户，而不是你去批量的用脚本去做的这些事情。之前的话我们也聊过了很多期视频然后今天的话继续来聊一下这个话题，并且写了一个全自动的脚本来做这么一个防女巫的事情，从第一步源头来解决这个问题。大家好，这里是币圈科学家 YouTube，欢迎大家今天来收看我们的这个分享之前的话我们也讲过蛮多期了，包括这一期这个做这个科学家防女巫的这个对抗思路还有就是说聊怎么去搭这个空投的新手教程还有一些精选了一些项目等等的。这一期的话我给大家带来了一个新的东西就是我们的全自动提币工具为什么叫这个全自动提币工具呢？就是首先呢，我们撸空投的第一步，大家都知道你是需要先把币提到链上那你如果用币提到链上，你用传统的方案，你比如说像这个，你看这个图，这是一个典型的，我们把它就随便点开看吧。比如说像这么一个典型的一个图片，你可以看到这个地方是。可以看到它是留这个交易所，这个 exchange， 然后这两个交易所打到了这个中间，然后中间你要去做分发。如果你是一个明显的一个这种有一个1对多的一个操作的话，然后这个呢你很容易而且这些账户呢都做了一些相关的度比较高的一些行为，比如说你都去做撸空头、撸这个 OP 这个项目去了，都去刷这个 OP 的 NFT 去了。然后而且都是从这一个地址提出来的，而且这个提的时间，然后包括这个金额等等的，然后后面操作完完全全一样的，那肯定是一个没跑的一个账户。OK， 我们的话今天就是说先做了一个第一步的前置的一个脚本，就是我们现在这个脚本呢支持了全自动的从这个OK 去做这个所有币的提现功能。然后支持自定义的数量，然后自定义随机数量，然后自定义的随机时间，自定义时间然后去进行这个提币的一个功能。这样的话，我们做了之后就还是相当于比较安全的一点的然后接下来的话，给大家先看一下这个软件的一个效果，看完之后的话，再给讲解一下这个具体是怎么去使用的然后比如说我们这个地方呢。先准备好了这个，我们比如说要给一些地址去做这个分发比如说我这边随便，刚刚我是用了一个自己写了一个本地批量件的一个脚本，就是双击之后它也会一次生成100个地址，然后追加在后面然后我们先是随便拿一批小号来看吧。然后第一个呢，我们先把这个需要带转账提币的这些小地址放在这个里面，然后并且呢，你把这些需要加到这个 OK 的白名单里面然后双击这个 EXE 就 OK 了，然后我们就耐心等待这个提币的过程就可以了。然后包括我们的整个的操作呢，全部都是全自动以及后台执行的这边的话我们也不需要进行任何其他的操作就等着就可以了。然后可以看到第一个随机的提币金额是 0.01， 然后104，然后等待3秒后开始自动提币。然后但是因为呢我刚刚是新建的新地址吧，它没有把它加到白名单，所以它会提示这么一个信息。然后第二个地址呢是 0.0103， 跟上一个金额也不一样，随机间隔的时间不一样当然这些你都可以自己去配你比如说随机的范围是多少，然后随机的时间的范围是多少，比如说你提这一笔和下一笔的间隔，你可以隔1个小时、3个小时隔1天、隔2天都可以去隔或者你隔个3秒、5秒
几分钟都行，都可以去设，包括这个每一笔提笔的这个金额都可以去随机设置，比如说这个是103的、110的103的、107的、101的这些都可以去做设置。这样的话就是一个比较安全的一个状态去做了我们自己测了一下这些，从这个 OK 这个提出来的话，它是不同的这个大的账号提出来的这个的话关联度还是比较弱的。如果你用不同的币种我们这个也支持自定义不同的币种去提，你不同的币，然后你提过去，然后自己再去做 swap 再换掉这样的话就是更加安全的一个方案。OK， 这个的软件的话，其实可以看到就非常简单，你双击 EXE 把这个对应的这个地址填进去，然后双击 EXE 然后就 OK 了。OK， 接下来的话，我们看一下这个软件怎么去做这个简单的配置OK， 第一步的话，我们先需要把刚刚生成的这个一批的地址先在这个 OK 的这个交易所的这个里面去把它填到这个对应的这个域名白名对应的这个白名单里面我们就是你点正常的这个资金，然后点提现，提现完成之后，然后在这个地方有一个地址部的一个功能，你点进去之后，然后它会提示你相应的这个开启白名单模式然后我这个地方的话是刚刚已经加过了，加了一个通用的地址，我给它加了一个 USDC 的 Upstream One以及这个 USDC 的这个内部账户的一个这个相当于这个东西然后包括你自己填地址就可以。看完之后记得你要把这个地址白名单模式启用，它这个添加的时候是支持批量去做添加的，就是你可以一次加多个地址，这样的话也是比较方便的。添加完成之后的话，你需要在 OK 这个里面，在 OK 这个里面呢有一个需要申请 API， 然后你去自己申请一个自己的 API就 OK， 然后你就点这个自己这个头像这个地方，然后它就会有这个 API 这个选项，你就点申请 V5 API， 然后呢这个地方呢是包括你的这些备注名密码密码的话这个你要自己输一个你看这个地方它叫 passphrase， 然后这个东西你一会儿要填在参数里面，然后你开的这个权限呢，你需要比如说你要开这个提现，因为我们是自动提现嘛，你就要把提现功能打开如果你不放心的话，你可以放一些小额，就是你放专门就是这次用的这些钱放在这个里面，然后用完之后你把这个 K 删掉就可以然后呢它申请完成之后呢，它会给你2个参数这2个参数呢分别对应在我们配置文件里面一个生成出来的这个创建生成出来的一个是叫 API K， 一个叫 Security K， 这2个的话是就是生成出来会给你的。然后这个 passphrase 的话就是你刚刚自己输的这个密码然后呢这个地方呢是填你需要提的这个币的就是相当于它的币种类名称吧，比如说这地方你比如提的是 BTC或者说这个地方提的是 ETH， 然后呢对应的上限以及下限，比如说我们要在0.01 个以太到0.01个以太中间去做随机我们的话去做随机的提币，我们会随机到4位数去做提币，比如说我这个地方填 0.01 或者说 0.02， 然后呢我们就随机出来提币的金额就在 0.0100 到 0.0200 之间这样的话大家应该就明白了然后下面这个的话是这个4你不用管然后这个呢你也不用填，或者这个你就随便填一个地址就 OK， 这个不生效的，但是你需要填填一个随便填一个地址就 OK然后这个地方呢是提现的费率像这个 ETH 的话 Upstream One 它是你填 0.301 然后就 OK具体的话如果它后面官方有变动的话你就找我那个问就 OK， 这个的话是我的这个 TJ 号对，然后还有的话就是大家添加这个 TJ 号的话一定要小心现在还有一个好几个号就是冒充我，就是你一定要在搜完这个 TJ 号点进去之后，我会在个人简介当中我填了一个我的频道链接，
然后我那个频道里面呢，现在是差不多有5000多人左右，而且你往上翻，你就明显可以看到我之前就发了很多信息的，就是一个你可以自己会有一定判断能力嘛。然后你一定要当心这个，现在有很多的这个骗子，就是你添加完成之后，你要再点一下头像对一下，是不是这个 TJ 号是这个，不是这个，他有可能他给你后面再加一些其他的字母。现在就是很多人在模仿我，一定要注意不要被骗。OK， 然后下面这个是费，就是你的费率，然后像 ETH 这个 Upstream One 的话，固定就是0.3001就 OK。然后这个 chain 的类型，因为我们要选 Upstream One 去做题，然后你就这样就默认就 OK。然后这个呢是2笔提现的随机的时间，单位是秒。这个意思呢就是说，比如说你提完第一个地址，你再提第二地址，你比如说你想隔3000秒就是50分钟，你再提，这样的话就是2个地址，你不是马上都提到链上的嘛，更加独立一点显得。这个地方你就可以做这个随机时间的这个设置，单位是秒，你自己设置完成所有之后呢，你 Ctrl+S， 然后把这个 TXT 保存完成之后，就像我刚刚那样双击 EXE， 你就可以继续自动的进行这个提币的这个功能了。OK， 这个的话就是我们整个的这个全自动提币的这个仿女巫带全自动提币的软件的介绍以及这个科普吧。如果大家对本视频感兴趣，或者你有更好的建议，或者你有其他定制需求欢迎在视频下方点击链接联系我们。OK， 这期视频就到这里，谢谢大家。